哥，有人办卡了，快上快上。大哥你好你好，我是这里的全能教练，没猜错的话您这是来增肌的吧？体格不错啊，看你这个大骨架大屁股，健美奇才啊。跟我走。我是来跟你介绍一下，这里面全是我的证书，增肌减脂康复产后拳击洗脚我全都会，跟我练准没错。教练，我刚刚听前台说你还会瑜伽。完全没有问题，只有你想不到，没有我不会的。但是教练，为什么你跟朋友圈的照片不一样呢？来来来，坐坐坐。去年我在国外，为了参加一场宇宙最强男人的健美比赛，结果我的肌肉过度充血，导致我的神经末梢坏死。医生跟我说，我可能这辈子都拿不起5公斤以上的重物了。原来是这样啊，教练，我现在还没有钱，那我自己先练练吧。Hello， 小伙伴们，大家好，我是今天教练马哥。首先，我以上的内容纯属娱乐啊，同行里面兢兢业业的努力工作、努力学习的兄弟姐妹们，大家都辛苦了。作为这个行业的一份子，我也希望这个行业会越来越好，越来越干净。相信大家去过健身房锻炼，都有遇到过教练找你卖私教的情况。第一次接触可能是办卡的时候，第二次也可能是接下来的无数次，都可能会有教练来给你提供有目的性的服务。其实做教练的也都很不容易，有业绩目标，也有课时目标，特别是新来的教练，没有资源，也没有老客户的转介绍，所以也导致有不少人会反感，会排斥有教练的靠近。那么今天我们来聊一下，去健身房到底有没有必要请一个私人教练。首先我们要考虑的因素肯定是我们的经济条件，如果连办一张会员卡对你来说都是一笔不小的开支的话，然后你另外请一个私教还要动用到你的分期或者戒备，那么私教肯定暂时就不要去考虑它了，因为其实包括我在内的大多数教练其实都不值得你去超前消费的。你也可以多花一点时间去耐心的学习一些健身的知识还有动作，其实在 B 站就有非常多优秀的健身 UP 主是非常值得你关注的，但是我们在没有教练的保护下，没有基础的健身小白还是最好要注意安全。器械的方面其实问题不大，主要是进行自由力量训练的时候一定要选择力所能及的重量。那么另外一方面，如果你经济条件是允许的情况下，那还健什么身啊？如果你经济条件是允许的情况下，那你最好还是找一个靠谱的教练，除了可以带你入门之外，还可以监督你。讽刺你。还有给你无微不至的服务。那么到底怎么样才算是一个靠谱的教练呢？下期我会给大家分享我的看法。好的，小伙伴们，这一期视频就到这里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的话，一定要关注。